来帮你擦床板好不好呀？哎，同学你好。哎，你好。好，我马上回来。哎，系里通知要开会。校长。 今天晚上咱们系跟护理系迎新，要不要去？看情况吧。迎新晚会吗？我能参加吗？当然可以啊，欢迎。好，那我先回去了，晚上见。拜拜。这个女孩子长得挺可爱的，谁呀？我女朋友。嗯，到我们浙大我就照了你啊，来喝一个。嗯，好。 各位师弟师妹，我们再次迎来一年一度难得的迎新会，敬大家一杯。好，来来来。哎，对了，你什么专业的呀？哎，我是那个不能喝酒的专业。我们专业能喝酒，我们专业啊，喝了酒灵感更多。 嗯，但是我不喝。喝起来。哎，师弟师妹们，我们吃也吃得好了，喝也喝得好了。玩游戏吧。玩什么游戏？真心话大冒险。好呀。怎么样？试试一下。哎。哦，我还是真心话吧。 真心话，师妹有没有男朋友？有没有喜欢的人是谁？这问题也太温馨了吧！好歹也问人家一个什么内裤的颜色之类的。哟哟哟哟！从师妹这个视线来看呀，这不是暗示江晨吗？哦。 说两句，说两句，表个态，没关系的，说两句，表个态啊！哎呦，说两句没关系，谁没有喜欢过也，快说两句，说两句。太忙，哎，好嘞，说两句嘞。哎，放过我，我肚子疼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家，我女朋友肚子疼，我先送她去医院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 来来来来来，我们继续玩，啊，接着不要扫到兴致上来。那个，我刚刚好像听到你说女朋友了。对。怎么，你有意见？ 不，怎么，没意见，那个欢迎你。金总，金总。啊？怎么了？ 你跟江晨表白了是吧？不是，江晨说我是他女朋友。什么？真的？赵夏，你终于万里长征走到头了呀！怎么回事？首先呢，我要感谢我的父母，给了我能与江晨匹配的容貌。其次呢，我要感谢我的朋友们，也就是你们，在我身边一直默默的支持着我，守护着我，鼓励着我。 不打电话给我呀？不会是后悔了吧？要不我打过去？不行，这样又该说我不矜持。哎，还是打吧。嗯，反正我本来就不走矜持路线。嗯。喂，江晨。在干嘛？在认真学习呢。这样啊。
本来想约你吃饭的，你在认真学习就算了。我吃。那好，下午5点半我在你宿舍楼下等你。好。你有男朋友啊？有，巨帅。江辰，你有没有听过一首歌啊？什么歌？我给你唱一个。牵手，牵手，奇怪的废话少说。江辰，你要不要再试一下十指交扣？不要。哦。我们这是算约会吗？不然吗？再搭饭吗？你老这样说话，让我感觉特别不真实。那我应该怎么跟你说话？叫你小宝贝儿？可以吗？不可以。你今天晚上有事吗？没啊。那你今天晚上陪我吗？我什么都没看见。其实我是想让你晚上陪我一起上晚自习，明天我考病理学，特别难考，号称四大名捕。所以你刚刚想到的是什么？哎，张老师，嗯，我都不要求你们这样。但至少得这样吧，啊啊啊！那你觉得是不是因为我没有什么个人魅力？站一下，你吧，好像是差一点啊。嗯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穿个性感的小裙子，然后你这身高，再踩个高跟鞋啊，走了。我那天听说你们学院的师兄把做实验用的羊腿给偷回去下火锅了，你吃了吗？那羊腿打了麻药，师兄整个寝室睡了2天。你喷香水了吗？没有啊。可是我明明有闻到什么味道。哦，这个，我是花露水的味道，腿上起了好几个包。可闻起来不像花露水。花露水不够凉，我又涂了一点风油精。
强行你过来。干嘛？给我亲一下。啊。快点啊。闭上。你为什么发呆啊？啊，我在想，你刚刚为什么要亲我？是因为我穿的这条裙子显得很有魅力？没有，你小腿很粗。那是因为花露水和风油精的味道产生了催情效果，闻起来像福尔马林。莫非是因为虫子唤醒了你的兽欲？我就想知道嘴唇皮肤组织和一般皮肤组织触感上有什么不同。